干豆腐。哎呦我去了！干豆腐啊，必须得卷小葱、香菜，还有黄瓜。我家没黄瓜了，假装有吧。这三样还得配上啥？现炸的青椒鸡蛋酱。哎呀，老香了！同时啊，小葱我特别有说法，葱叶和葱白的连接处，会吃。上面是葱叶的嫩，咬到下面是葱白的脆。哎，你就拿这个葱当筷子，完事儿，一包卷好之后，对折。哎呀，我现在就老想吃了，懂这一口的，拿来吧你。哎呀，我去，真老好吃了。这些呢，只是前置的吃法，我觉得最香的还要论吃的场景啊！什么场景？不知道你们坐没坐过绿皮火车啊？哎呦我！当你在绿皮火车上拿出这一份的时候，哎呦我去了，真的！而且在绿皮火车上，你离着家乡渐行渐远，就这一口，就是你对家人的思念。别说了，别说了，这口说难受。这口都能真的把人吃哭了都。哎呀妈！哎，明太鱼。等等，明太鱼配什么？啤酒。不是喝啊！这个方法是我上大学的时候，我一个朝鲜族的室友分享给我。你买干明太鱼的时候，那一包里是不是有一个小干料？你给那个小包干料倒碗里之后，你把啤酒给我起开，你就往里面放和干料一般多的啤酒。这个时候，你拿上一条干明太鱼，去蘸这个湿料，干明太鱼所有的纤维，它会吸满了这个料，你送到嘴里面一嚼，既有干明太鱼的鲜味儿，又有辣椒面的香味儿，最后你嚼吧嚼吧咽下之后，嘴里留下的是麦芽的微苦。这个是非常正宗的吃法。如果你喜欢吃酸口的，里边来一点白醋，9度白醋。完美。土豆，炒土豆丝儿配什么？咸鸭蛋。给这个土豆丝儿炒的焦巴的，把这个咸鸭蛋下到锅里，当蛋黄被戳碎的时候，你扒拉扒拉，它就冒泡起沙了。金黄的咸鸭蛋黄会裹满每一根土豆丝儿，那个蛋黄是介于流体和固体之间的感觉，非常的咸香，还有油脂的香味儿。这个也是我俩去云南的时候偶然之间在一家小餐馆发现，巴巴的老好吃了。唉，又到了晚饭的时候。已经点好菜了啊！拜拜。